男人把生病的女儿摁在地上，然后念念有词地将一瓶水倒在女儿头上。小女孩虽然已经被吓哭了，但是一点也不敢反抗。护士们闻声而来，二话不说带走了小女孩。男人跪在一堆空水瓶前，疯子一样不断祈祷。小美头皮发麻，看着这一幕，十分笃定这个男人一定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原来男人是住在小美楼上的大叔，他每天晚上都会制造噪音，让熬夜创作的小美十分烦躁。忍无可忍的小美决定跟踪大叔，看看他到底在做什么。这天，她偷偷潜进大叔车里，发现了一本奇怪的经书，还有一把染血的匕首。恰巧此时大叔回到了车上，小美只能藏在车座下面，思考着怎么安全逃出去。然而这时她的手机响了起来，大叔听到铃声，发现了她的存在，立马将车停了下来。小美心虚的下了车，被大叔一拳打倒在地。幸好此时有警察路过，这才没让大叔对她造成更多伤害。奇怪的是，大叔并没有为难小美，甚至还亲切地问她住在哪里。저301호요. 아래집이네. 小美留了个心眼，没有将真实住处告诉大叔。大叔若有所思地看了她一眼，然后就开车离开了。目送大叔离开之后，小美将自己在大叔车上看到的东西告诉了前来接她回家的男友。她怀疑大叔是个杀人凶手，所以车里才会有染血的小刀。为了查明事情的真相，她拜托男友和自己一起调查楼上大叔。他们从信箱里找到大叔的信件，然后把信上的名字和电话记了下来。紧接着，小美根据这些信息上网搜索，发现楼上的房主和收信人不一致。两个人对视一眼，决定到楼上再调查一下。他们在大叔家的门上揭下了一张传单，经过仔细研究，发现这是某个宗教的活动海报。 물을 믿는 종교도 있구나. 네가 잘못 봤을 수도 있고. 男友觉得小美最近经历的事情大概率全是巧合，但小美认为不可能有这么多巧合同时发生，她还是怀疑大叔是个杀人犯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奇怪的举动。男友开玩笑说，如果大叔真是杀人犯，那小美就可以把这件事当作剧本素材了。小美两眼一亮，觉得这个想法十分不错。她拜托男友带自己追踪大叔，但在路过一个堵车的路口时，两人顺利把大叔跟丢了。小美仍旧不死心，她想要买个定位器追踪大叔。男友不经意提起手机上有很多定位软件，这让小美想到了更加经济实用的办法。她用男友的手机下了个定位软件，然后直接带着男友的手机回了家。恰巧这时大叔也回家了，大叔暗中观察着小美的动向，最终确定她实际上住在401房。到了晚上，小美将装好定位系统的手机贴到了大叔车底，确保贴得足够牢固后，她才回了家。第二天上午，她发现定位软件有了反应，连忙叫上男友开车追了上去。一番追踪之后，二人来到了一家医院，发现大叔正在病房里照顾生病的女儿。此时男友非常肯定他们误会大叔了，但小美打算继续观察一段时间，说不定会有意外的收获。她再次来到大叔女儿的病房外，但病房里面空无一人。她一路找到了厕所门口，惊愕地发现父女俩都跪在地上，大叔还把一瓶水倒在瑟瑟发抖的女儿头上。直到护士们发现异常，把孩子抱走，大叔仍旧跪在地上念念有词。小美连忙离开了这里，坐在大厅等到大叔出来后，打了一辆车继续跟踪。她跟着大叔来到了一个奇怪的教堂，发现大叔和很多人坐在一起，看起来像是在祈祷。这时一个女人发现了小美的存在，小美不想打草惊蛇，就说自己走错地方了。她心事重重地回了家。晚上躺在床上时，又听到楼上发出了一阵奇怪的声音。